这只乌龟的行为吓坏了一旁的小猫，并不是因为它的速度很快，而是它背着小猫偷偷的学会了滑板。因为小乌龟奔跑的速度很慢，于是主人打算用一个手指滑板来给它代步。把它放上去后，没想到这只小乌龟很快就掌握了滑板控制的技巧，慢慢往主人的方向滑去。熟练后，甚至能根据主人的手势来进行刹车。很多人也好奇，这只小乌龟为啥能这么快学会滑板呢？难道是天生的吗？其实，小乌龟和小猫是2个好朋友，从小它们就在一起玩耍。但小乌龟的速度一直比不过小猫，所以在主人的帮助下，为了友情，它学会了滑板。这样每次玩耍的过程中，也不会让小猫等得太久。基本上小猫走到哪，小乌龟的滑板就会跟到哪，它们2个的关系也越来越好。也不知道多年以后，小乌龟追逐的对象还是不是同一只小猫。那么，你们养的乌龟会玩滑板吗？